你干什么？我说错了吗？公主如此疯狂，还不是因为我说中了你心事？赵高，赵兰，浩然，依然，我的父母可以指责我，赵国的百姓可以指责我。 可以指责我，可你凭什么呀？如果没有我的帮助，你还能站在这儿吗？如果没有我的任性，你还能活下去吗？这天下所有的人都可以指责我，只有你不可以，依然，你不可以，你不可以，你不可以。 公主，今日是我的大婚之日，请你离开。为什么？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因为。 我的心空荡荡的，如果再没有了爱，便只剩下满腔的恨。秦王孙，我恨你，终有一日，我会让你感受我今日的心头之痛。 秦王孙，上回我们的棋还没有下完呢，我们接着下，好不好？好啊，这一回我可不会再让你了。这一次。 下这儿，下这儿。时候不早了，该休息了吧？可是棋还没有下完呢。秦王孙，再给我一子，我一定能赢。我就算再让你三子。 你也赢不了我，公孙，关门干嘛？
公孙，你干什么？王孙，大婚之夜，骑马可以明天再下。公孙，您今儿啊哪儿都别想去，早休息。走了。公孙，把门打开，快，把门打开，回来。公孙乾。浩兰，我那门今晚睡地上就好了，你的病还没有痊愈。这不合宜，男人怎么能让女人睡地上，自己睡榻呢？男女有什么不同啊？你这么说就是瞧不起我，我可以。浩兰，你可以样样与男人一般无二，却不该过分逞强，否认彼此的差异。我能挽弓，你不能，所以我睡地上，你睡榻。听话，你睡榻，快去睡吧。主任，您去哪儿啊？我要即刻赶回赵国。眼看成功在即，这时候您回赵国干什么去啊？不知为何，我的心里莫名恐慌。让开！哎呦，主任，您费尽千辛万苦，好不容易为王孙谋到好出路，多年的抱负就要实现了，怎么能轻易放弃啊？有小月在，浩兰姑娘不会有事的，您安心把事办好，咱们才能早日回去啊。主任，您如此担心赵国，要不然我去送个信吧。不，不能去。为什么？王孙尚在赵国一日，这桩事就不算成功。若是公子娇知道我还活着，他会坏了大事。可您不是担心吗？大业要紧，浩兰，我很快就会回去，你等着我，一定要等着。